你回家过年了？嘘，咋了？俺不是给你去信了吗？过年俺回不去。咦，你要不写信，我还不来了。为啥？你说你过年回不去了，你又不是执勤的解放军，你又不是值班的工人，一个保姆跟人家洗衣裳做饭的，还冒充革命工作需要来呢。嗯，那郭大爷刚出院，孤孤单单的一个人，扔下他俺不放心。那扔下我你就放心？你说咱俩结婚才半年，新房还没暖和热了，你就出来打工了，好几个月都没见面了。我年轻无所谓，俺爹俺妈想媳妇想的受不了了。咦，你说你自己想不就中了，俺还不知道你那点出息。兰花，干啥？俺想跟你对个活。我就知道你要弄这，你就认那儿，吓我一跳。真有人。这是谁呀、啊？郭大爷呗，还能有谁？咦，郭大爷也是，你早不咳嗽，晚不咳嗽，到这个时候咳嗽。哎，兰花，嗯，活还没对着嘞，接着对。兰花啊，来给我对个活。怪不得不想回家了，这儿找到对活的了。你瞎说啥呀？郭大爷，啊，你又想抽烟了吧？啊，大夫说了，不让你抽烟，不许抽啊！中！吓我一跳！哎，中！郭大爷是咱老乡啊？可不是呗！说话可方便呢。是。老黄啊，你在门口跟谁说话了？跟一个买白菜的。哎，老黄啊，一会儿街道要给咱们送白菜了，你不要买了啊！啊！你咋说我是买白菜的？那说你是俺丈夫，郭大爷非得让俺给你回去不行。那不正好啊？啥正好？俺走了，郭大爷咋办嘞？我跟你说啊，进屋以后约法三章：第一，不许说你是俺丈夫；中。第二，不许说俺是你媳妇；中。第三，不许说咱俩是两口子。这不一样啊？一样就一样。走，进屋吧。走呀。兰花，好激动啊！哎，松手。啥？呀，松手。哦。这个买白菜的跟着你干啥呀？买白啊，他不是买白菜嘞，他是俺的一个老乡。你说话呀？俺俩不是两口子。来抽烟吧。咦，我不会抽啊。他不抽烟。不抽烟啊？我刚才听你们在门口老说对活对活的。他名字叫对活。哦。对活啊，对活，对活，叫你嘞，叫我，叫你，哦咦，我叫对活，来来来，对活啊，你坐下啊，我说对活啊，郭大爷，这名字咋真别扭呢？找老花有事啊？对，找，哎呀，没事啊，没事没事啊，他是来给俺找个口信儿嘞，是家里边让你回去吧？哎呀，我早就说了让你回家过年嘛。哎呀，不是不是啊，家里边说了啊，不用让俺回去了。不用让你回去了啊？哎呀，你这刚结婚半年多，那你爱人就不想你啊？他一点都不想我，对吧对花？对，他爱人年轻无所谓，他爹他妈想媳妇想的受不了了。他爹他妈笑是受不了啊！你这个小伙子还没结婚吧？你还体会不到啊？俺家不说了，让俺呢陪着你老人家过年。他那个人呢，心眼可好了，特别厚道，特别会关心人。你说话呀？俺俩不是两口子。哎呀，你在这搅和啥了吧？老头，郭大爷，白菜来了。哦，知道了。郭大爷，对活。哎，啥事儿啊？抱白菜去。我以为让我对活来。兰花啊，你过来。兰花，哎，我跟你说个事儿啊。啊。我看你这个老乡对你没安好心呐。啊。他老是对你眉来眼去的，我看他老想对你动手动脚啊。郭大爷，他可是个好人。好人啊。郭大爷，这白菜放哪儿啊？哎，你就放在门口吧。行，兰花，你说放哪儿就放哪儿，我的好兰花。这像个好人吗？这。
兰花啊，你出来半年多了，你得多个心眼儿啊啊！你也了解他不了解啊？俺俩不是两口子。对吗？这还是不了解吗？啊？人心隔肚皮，你还是得多放着点啊，不能再跟他好脸了。你笑啥呢？你听见了没有？听见了。郭大爷，那白菜都放好了。耶，看你累得这一头汗，一头汗俺也不给你擦。咋了？大花，哎，大花啊，哎，你搬白菜辛苦了啊。没事啊，这100块钱你收下。这是干啥？买个火车票就回去吧。你一路平安，俺回去哪能用你的钱呢？俺走了。我上哪儿啊？兰花，哎，你咋又回来了？没事啊，兰花，咱说点事儿，走进屋。哎，你进屋。你站住！我跟你说，兰花可是个好闺女。你不要在这纠缠他，这大过年的你别弄一身伤。郭大爷，你不知道啊？你别说话，我过来的人我啥不知道啊？你出去。郭大爷，你别开玩笑。你出去干啥呀？你出去干啥呀？俺大老远的看看俺媳妇，跟他多说两句话不行啊？啥？是恁媳妇儿？你不相信你问他是不是。嗯，那不是。那他说不是。我一看你早就看着像在那占便宜了。我一看你不像个好东西。兰花，你别叫他。不是郭大爷。你别叫我。你干啥？你再不我以后我就揍你。郭大爷，他真是俺的丈夫，他叫高大力。你不是说他叫对活吗？哎呀。对活那是俺小两口开玩笑的一句话。干啥、啊？对活啊！不，大人呐、啊！来，你看这大爷认错人了！哎呀，把你当了坏人了！没事啊！哎呀，你看你这个小伙子啊，这猛一看呀、啊，不像个好东西啊！可是越看呢，就越像个好东西啊！哎呀，你看这个孩子长得啊，长得这个确实。啊，确实没有啥严重的缺陷呐、啊。哎呀，兰花啊，你咋不早说了嘛？啊，啊，我明白了，大林是来接你回家过年，你不愿意说是不是？哎，你这个闺女啊，快收拾收拾，跟大林回去吧。快走啊！你听见了没有？你再不走，我就生气了。咋了，老花？刚才说的好好的，你咋哭了？老花，老花，都怨你！我不让你说，是俺丈夫，你偏说，计划全让你给打乱了。我不想说的呀，可是郭大爷，老花啊。可是跟大林回去吧，啊，大爷没事儿，你放心啊。大爷，俺能放心吗？你刚出院，大夫说了，身边不让离开人，你孩子在国外回不来，身边一个亲人都没有，衣服谁洗，肉谁炖，饺子谁包，孤孤单单的，你可照顾这个年吧。大爷，俺虽然不是你的亲闺女，可你待俺比亲闺女还要亲，俺能扔下自己的老人不管吗？好闺女，兰花啊，你这是跟大林刚结婚，这是第一个团圆年，小两口不能分开啊。郭大爷，别说了，兰花，你过来。这是俺爹给你带的，这是俺娘给你带的。那我就一个人先走了，你陪着郭大爷好好过个年啊。
听话。郭大爷，我就先走了，兰花陪着你过年没事啊，你老多保重，我给你拜个早年，你老万事如意。大林，你回来。兰花啊，你过来。大林呐，你也回来。你们看这样好不好啊？大林呐，你要是不嫌弃我是个累赘的话，我跟你们一块到乡下过年，中不中啊？你说啥？不行就算了啊！你太好了呀！我这几十年都没有回过老家了，我正想回去看一看呢。赶快收拾收拾，还能赶上火车。郭大爷，太好了！现在农村变化可大呀，空气可新鲜，哎呀，可热闹，还让放炮啊！是啊，妈，那你准备准备吧。准备啥？家里啥都有啊！你们快走啊！大林呐，兰花，哎，那咱回家过年。对，回家过年了。各位朋友们，大家过年好啊！过年，拜年啦！过年了，好事都管一块儿去了。开发办老主任给我介绍个对象，约我们今天在城里见面。姓啥叫啥不知道，光给一个手机号。他是13579，他是24680，也不知道长成啥模样。就是他叫啥我也不知道啊。你说这事儿整的，谁道整的还挺朦胧，你说还没开二度。嗯，哎，这地方吉利呀，我就在这儿了。哎，我说这位女同志啊，这俩座我包了。咱俩同时进来的，你怎么包了？我不是领先一步吗？那你也应该让给我。这是为什么？还为什么？大家都明白这个理儿，女士优先呗。哎呀，大妹子，看见没有？这叫情侣座位。我知道，我接孙子谁上这来呀？哎呀，大妹子，实话跟你说吧。改革开放春风来，吹的梅花二度开。哎，我呀今天要在这儿约会个女朋友，行个方便呗。哎呀，这也太巧了啊。不瞒你说大哥，改革春风苏醒了万物，今天我也想在这儿梅开二度。哎呀，我说大妹子，既然是这样，咱谁也别争了。那让给谁呀？谁也不用让，咱请服务员再给加俩单。哎呀，那不成洽谈会了吗？怎么会呢？那处对象都是自个儿谈自个儿的，这玩意哪有解成团伙的？哎，可也是啊。不行。哎，要不这样，咱俩都坐这儿等，等谁的先来了，咱就让给谁。你看怎么样？别说了，你这倒挺有道理的，啊，那你就坐吧。啊，你也请坐。哎。哎，那咱们就先联系啊。啊，联系一下。那占线没通。我说这位大哥啊，你说像咱这岁数处对象真挺累心哈。可不是嘛，这谈恋爱本来就是我的弱项，一想到这两颗孤独的心想要进行一次划时代的碰撞，这心里也不知是怎么了，似乎有点不敢接受，咋还有点强烈的渴望呢？你说的。你说的对呀。这爱情这玩意儿嘛，没条件的时候不敢去碰，有了条件之后，即使白天不想，晚上也梦。你说整的我这颗昏睡了多年的少女之心，总想蠢蠢欲动。你看大哥，让你见笑了不是？见啥笑啊？咱们都属于大龄青年，一碰面就有共同语言，我家。你贵姓啊？哦，我这儿有名片。我这儿有。有产粮大户高胖胖，养牛大王魏亮亮。哎呀，那咱得握握手啊。两个冒尖货。哎呀，快请坐。坐坐。哎呀，了不起呀。不行，产粮大户，女能人呐。不行。哎呀，哎呀，大哥，
你不要用那种崇拜的目光总盯着我。不是大妹子，怪不得你到城里来找对象，就你这个水平啊，那县团级以下的根本就不能考虑。嗨，我哪敢有那么高的要求啊、我这自然条件在这摆着呢，不但容颜长得面老，完了还线条不美，脂肪成堆，所以说这心里吧总有些自卑。我说大妹子，你就根本用不着自卑啊，我跟你说，你长得虽然有点见老，可是你的皮肤非常好。再说呢，找对象不能光看外表啊，那有的人看你是线条不美，脂肪成堆，那有的人看着你说不定就是当代的杨贵妃呀、哎呀，大哥你太能鼓励我了、我可不敢你的条件，像你的条件可得好好找找，十七八的太小，二十五六正好，超过三十只能是仅供参考。喊别大妹子，我说你把我拔的太高了吧。不高啊，你是谁呀？你是养牛大王。那倒是，养牛大王骑马是智商超群，能力不凡，就刚才你一进屋我就觉得你带进了一股亚洲雄风，大眼一瞧你就是一个正宗的中国猛男。哎呀，我说大妹子，甭管怎么说，我听这话心里边是美不滋的。快请坐，大妹子，快请坐。哎呀，我说大妹子，你这产粮大户，种多少地呀？啊，我在我们那块包了20公顷水田。哎呀，这么多呀？那可够你忙活的呀。不忙活、我们那块是从种到收全是机械化，就连喷洒的灭草剂都用飞机。哎呀，要不怎么说科技是第一生产力。那是啊，大哥你养多少头牛啊？不多，800多头。800多头啊，那你可够累的了。哎，不累，用这玩意儿躺在炕上就能放牛啊。用手机放牛啊？我给那头牛脖子上挂个 BB 机，到点了一打传呼，那 BB 机噔噔噔噔一叫，那头牛啊，领着牛群就回来了。你别说呀，你是电脑大牛吧？可以这么说吧。你真了不起。咱们再联系一下。可不是呗，光顾唠嗑了，人家可能都到了。啊，联系一下。这咋还占线呢？又是咋出毛病了咋呢？快坐下，大妹子。我说这位大哥啊，那你这条件这么好，你咋才张罗成家呢？哎呀，别提了，大妹子，头些年的日子过得苦啊，天天给人家放牛，一出去好几个月，谁肯嫁给咱呢？哎，一般的说这男同志不好找，可没听说哪个女同志剩下。你怎么也才张罗呢？咱俩情况差不多呀、哦、头几年我那条件还不赶你呢，我身边还带个孩子，谁敢娶我呀？这我啥也别说了，大哥红颜命薄啊、哎、大妹子，说实话其实根本不是命不命的事儿，要说咱头些年的日子没过好，关键是缺乏知识。哎呀妈，大哥你这一句话说到病根上了、无知就是愚昧，愚昧必然贫穷，过去咱过的是啥日子？靠天吃饭不思进取，那就好比是平地挖个坑，挖完了再填平，填平了再挖坑啊，挖完了再填平，你就这么过就活100岁，回头一看跟活一天是一个内容，没听电视里唱那歌吗？星星还是那个星星，没啥发展。哎呀，人家日子过去了。我这大妹子，你说的真是太好了，是不是、我跟你说，人的寿命不在长短，关键是质量高低。对，要致富不能等，天上不会掉馅饼，要是哪天夸嚓掉下个大馅饼，那肯定不是圈套就是陷阱啊，那会儿妈呀，你也太精辟了。哎呀，你多高文化？没啥文化，我还是文化扶贫以后自学的。你也是自学的啊？不过我最近写了一篇论文，题目叫《论牛与人的思考》。你都能写论文了，
太让我羡慕了。说实在的，大哥，今天我要见这个男朋友啊，又能赶上你一半，我也就知足了。哎呀，大妹子，你太谦虚了。说实话，我今天要见这个女朋友，要是有你这个水平，那别说是二十五六啊，就是六十五二我也认可呀。我说大哥呀、啊、你也太幽默了，你还整个六十五二，你直接说六十七多省事啊。哎呀，我说大妹，哎，大妹子，我怎么突然产生了一个冒昧的想法，不知当说不当说。大哥，我都知道你要跟我说啥。哎呀，这真是心有灵犀一点通啊，你说说看。你肯定是想要跟我往下说，往下说吗？大批量的收购稻草。哎呀，喂牛。不对，我大妹子你坐下，大妹子你请坐。大妹子，你看看咱俩今天等这两个人到现在都不跟咱联系，你说他俩多能装啊。啊，这还没见面呢，先压在三分点，将来真结了婚，咱俩还不得给他当奴隶呀。我看呐，咱别跟他扯了，咱哥俩研究研究呢。哎呦妈呀，大哥，你咋突然提出这个问题？你太让我心里过数了。不是，你考虑考虑呢。这么做能好吗？你看咋？这有什么不好的？要不这样，你再给他打个电话，最后给他一次机会，你也算做到仁至义尽了。大哥，那你那位呢？我呢，我就根本不跟他联系了。不是，那我跟你说，大妹子，人生的机遇是有限的，你要是抓住了他，就会改变命运；你要是抓不住他，就会造成终生遗憾呢。你打电话，那我最后再跟他联系。你联系吗？嗯。我这通了，我这咋也来了呢？那我不接，为了你，我坚决不接。我接不接？谢谢呀。我说呀，咱们出于礼貌跟人谈谈呗。对呀，我那头还有媒人呢。快吧，那我批评他几句。喂。你是幺三五七九吗？是我呀，你是二四六八零吗？哎呀，我说你这个同志怎么这样呢？怎么这么长时间不跟我联系呢？我也你也太过分了吧！不是，我一直给你打电话，你那边始终是占线呢。同志，你再不要制造借口了，我知道你心里是怎么想的。我说你这个同志说话太能强词夺理了。得了，我看我们之间很难有共同语言，你说我们还有见面的必要吗？你等一下，我马上给你答复。你看来我们之间很难有共同语言了。你说我还有必要跟他见面吗？你自个儿拿主意呗。那我跟他吹。喂，咱们事算了吧，再见。你我吹完了。我这也正处在即将崩溃的边缘，他一会儿答复我。哎呀，大妹子，你咋这样了你？哎呀，那我都吹完了呢。哎呀，你这不折磨人吗？你这玩意儿，你这你大哥，你快着急，他那边关机了。哎呀妈呀，太好了！哎，我说大妹子，你说这叫啥？叫啥呀？这叫天意呀。也许是吧。哎呀，这傻小子一关机不要紧，我这白捡个大胖媳妇儿回家。哎呀，走，来，你得给我弄点好吃的。哎呀，生猛海鲜，你说你想吃点啥？干豆腐，捡大葱。哎呀，这家倒好养活。我们今天讲的这段相声啊，是我们今年的一个新作品。没错，我们要作为新春礼物献给大家，希望你喜欢。我手里这手机是我们公司的最新产品，今天作为春节酬宾免费赠送。各位听相声好玩，各位得手机实惠啊。愿意听相声的朋友们掌声表示一下。谢谢谢谢。想要手机的呐喊一声。就这样。
我们先来吧，我们先来吧。您先说啊，这段一段的，二三，停！捣乱什么你？砸场子是怎么着？什么叫砸场子呀？啊，我这儿送免费手机呢。啊，你的意思，你这个手机是不要钱的？对了，是免费的。哎，朋友们，这是个骗子。各位千万别上当。什么叫骗子呀？哎，名副其实的免费手机。你怎么个免费法？你说说。我这个手机不但不要钱啊，而且负责所有的电话费。哇，打少了要罚款。嗯，打多了我们还有奖励。哎呀，哎，你再说的明白点。这么说啊，啊，就算您一天打了24小时的国际长途，怎么样？我们也全部免单。有号吗？当然有了。多少号？7417417471741。嗯，您可以这么记啊，气死你，气死你，气死气死气死你，气死我干嘛？各位朋友啊，这边的啊，接住了，哎，别着急，各位不要着急，哎，干嘛？我是一个善良的人，是的，我是一个实在的人，看出来了，我是一个见义勇为的人，没错。这明摆着就是个骗局嘛！是吗？我不能看着大家上当受骗，怎么办呢？这样吧，啊，这个当，哎，让我来上。这个骗让我来受，气死你！气死你，还不是气死我呢？你要这个了，那我难了。祝您通话愉快，好了，再见。哎，回来，干嘛？真拿我当250了？嗯，什么意思？说那么热闹，什么都不要钱，你得跟我签个合同。好。你给我，你给我，你给我，你啊、假的，心虚了。什么叫假的呀？啊，我们公司有点小条件。哎，你说说。我担心您接受不了。哎，你说说，这个手机在通话的时候啊，有时会出现广告。广告，您必须得听。听广告？我告诉你，我这个人从小听广告长大的。嗯嗯。我现在一天不听广告，怎么样？我就会感冒。这叫什么病啊？这叫。您必须保证每天打8小时电话，8小时少了罚款。我要打18个小时，你不得给我钱吗？好聪明，手机不能损坏，损坏要包赔。得，还得赔人家。我告诉你、啊、这手机是掉了一块漆，怎么样、啊、我把他爸爸赔给你。把我爸爸给人家？把我爸爸赔给他？可没必要。我要那么多爸爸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就这这行了，别别别，行了，别呛。这是欠卖身契呢，这是。真的好了，白纸黑字跑不了了。行了，啊，找地方打针去吧。打。一个月以后见啊。哎呀，哎哎哎，啊，您得气死我一回呀、啊！你也想要一个？当然了，没那么多了。这个、广告我也爱听。那不管用，我跟您说，没有了，是便宜都想占了。不要钱的，能打通吗？先跟我家里那个比杨贵妃还丰满的老婆打个电话报个喜。哎，通了。喂，喂，亲爱的，你叫谁亲爱的呢？我叫你亲爱的呀。我，亲爱的，你臭流氓！哎哎哎，别挂别挂，老婆，是我，你老公大病啊！哦，是冰冰啊，冰冰，你怎么选了这么一个倒霉的号码啊？正要给你报喜呀！啊，我刚捡了个免费电话，冰冰，我跟你讲了多少次了，让你到医院好好的检查检查。我没事上医院查什么？你看呐，去年。你捡了一个免费的电表，安上以后，这个字儿跑的比刘翔还快呢。上个月你又捡了一个免费的电冰箱，头天放进一个鸡蛋去，第二天孵出6个小母鸡来。今天你又捡了这个免费的电话，冰冰，你神经病的症状是不是越来越厉害了？你有神经病，你有神经病，你有神经病，你有神经病吗？嗯，你需要看医生吗？嗯，哎，这广告就来了啊！本院经由 WCC 国际认证，专门治疗各种精神病，联系电话7474741。
哎，这是号码怎么跟我的号码这么像啊？冰冰，你还让我去看神经病？不是我说的，这是电话里的一个广告。电话里能有什么广告啊？要不怎么叫免费电话呢？人家说了，广告必须听完，而且我打少了他生气，打多了他还奖励。冰冰，你拿我当傻子逗着开心呢？傻子谈逗，越吃越逗。你再跟我逗，逗逗去逗双，跟逗逗战斗到底。哎呀！冰冰，你给我气死了！哎呀，别生气，老婆，那是个广告。什么广告啊？这是又是两个广告嘛？冰冰，这样的日子我没法跟你过了。你想离婚吗？你想开始新的生活吗？我想。那就请到棒打鸳鸯离婚事务所来吧。该事务所离一个成一个，绝无复婚者。哎呀！我这广告怎么接的这么缺德呀？别人事务所都找好了，明天上午我就跟你离婚去。哎呦喂，喂，老婆，喂喂喂，喂，我老婆误会了，去年就说要跟我离婚，不行，赶紧跟我岳母娘打个电话解释一下。喂，喂，谁呀？老娘啊，是我，你女婿大病啊。是大病啊？哎，怎么了？两口子吵架了吧？没吵架了。没吵架，离得哪门子婚呢？你别听他的，那是误会。啊，误会呀、啊哎！行了行了，你这么一说，我就放心了。您老人家放心吧，哎、我就是专门给您打个电话拜个年。谢谢您了。祝您老人家在新的一年里怎么样呢？发烧感冒，四肢无力，腰酸背痛，手脚冰凉。我可没照你呀、啊！请您使用新药生腿瞪眼丸。哎呀，冰冰，您这是揍我呀！老娘，您别生气，那是个广告。嘛广告啊！你看我身体好，非把我气出病来。你胃痛、胃胀、胃抽筋吗？我胃不痛。你头痛、头晕、头抽筋吗？头也不晕。你尿频、尿急、尿抽筋吗？有尿抽筋的吗？请用辣椒纸尿裤，一裤顶四裤。哎呀！我说你这广告能停一会儿吗？老娘，你没事吧？我是没事儿啊，明儿个早晨让我们闺女跟你离婚。喂喂，我这个老娘哎，哟，我岳父打电话来了，赶紧跟他老人家解释一下。喂，爸爸，你不要叫我爸爸啊，我根本就没有你这么一个爸爸。为啥？干！你都把我气糊涂了，我根本就没有你这样的姑爷。哎呦，爸爸，你别生气，你听我解释、啊。你跟我解释什么呀？你把你老丈母娘气个好歹的，我跟你玩命。泰森牌拳击套，一拳就见效，两拳牙就掉。好小子，你要跟我动武啊？行，我找个可手的家伙。我你需要菜刀吗？大麻的菜刀锋利无比。哎呀，你要跟我动刀啊？爸爸，我哪敢跟你那个动刀的呀，我是要请您吃饭呢。你都把我气得这个样子，能请我吃什么呀？强力老鼠药，一粒就见效。好小子，你要跟我要死啊？这哪是姑爷，我上派出所告你去。爸爸呀，爸爸呀，我就知道便宜没好货，好货不便宜，不要钱的电话打给谁得罪谁，干脆我关机。本手机提示你，今天没打满八小时将被罚款10万元。本手机提示您，损坏手机赔偿爸爸一个。接着打吧。喂，要想身体好，小姨子，早晚用小宝。我是你姐夫。小宝，什么听不清？我是你姐夫，不是寡妇，是姐夫。想拥有魔鬼身材，你跟你姐姐说一下，不是我的错，都是广告惹的祸。老师你就多吃点。什么？听不清？老六汽车维修学校常年招生，学期3个月，学费1000元，毕业发证，报销不会，推荐工作，报销不会，学不会者，不退学费，脑袋痛，肚子痛，脑袋痛。
太难过，拼不过，吃吃吃，少吃少听说，救命啊！哎呀，一个月过去了，我看看用免费电话这位现在怎么样了。金东老师啊，看见大兵了吗？大兵啊，啊，一个多月没见着啊，人呢？我找找，找找找，我找找。哎，来了。洋洋岁月久，轻松喝一口。我们又多了一位义务广告宣传员。嗨，您没病吧？今年过年不生病，不生病呢，不生病，生病就是安痛病啊，安痛病啊，安痛病，安痛病。大兵，免费电话感觉怎么样？特棒，非一般的感觉。手机还好吧？手机好不好？谁用谁知道。头发该洗洗了。对，洗洗更健康。你的头发都立起来了。我选择，我喜欢。那为什么呀？做女人挺好。哎哎，你干啥呀？你这着急忙慌的，你跑啥呀？你快点吧，马上就宣布你当奥运会火炬手了，抓紧。哎呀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赶紧，赶紧给我把椅子放下，我赶紧歇一会儿。没你事儿的玩意儿，这还摆啥？你跟这着急忙慌的，我说我不带你出来，你说你这干？哎呀，干啥呀又？你说干啥？伸左手是上水，伸右手是闭嘴，翘左脚是揉腿，翘右脚亲一口，记住没死鬼。这点业务我都练半辈子了，你放心吧。你练啥玩意儿？你个，别提了，一会儿来人看着多不好，亲啥呀？这么大岁。你看好了，这是哪只脚？啊，哎呀，老伴儿啊。嗯，一会儿到现场了，好多记者呢，你就别伸这条腿了，你给我留点面子行不？珍惜机会吧，等跑完奥运火炬手，你再想碰这腿都碰不着了。哎呀，这这咋腿咋还跑没了呢？这是什么腿？寒腿吗？错，这不是一般的腿。这是一条奥运火炬手的腿。哇，火腿呀、啊！嗯，不行了，这辈子跟我老伴在一起混就饿不着了。嗯、一会儿我再给你揉肚子。干啥呀？再来盘火腿肠。你说咋啥话到你嘴里质量就下降呢？带不出手都。你慢慢带我，往我时间。慢慢能行吗？得抓紧。你也得抓紧，你才跑40米，还差160呢。闭嘴！你说啥呢？这没人知道的事儿呢。去奥运会还6个多月呢，能练出来的玩意儿。抓紧！别跟我说出去，干啥？没人了。大叔大妈来了，赶紧机会上。你是？我是今天这仪式的主持人刘刘。啊、我是白云。知道大妈，知道。我助理小黑。啊。金老师你好，金老师。哎，大叔啊，我跟你说啊，今天咱这活动啊有点变化。什么变化？那个现在通过网上啊，这个网友啊，现在对你当火炬手呼声太高了，而且现在你的支持率已经超过大妈了。啊、赶紧的，干啥呢？这磨磨唧唧的，你别让人都等着。我这味儿挺大的，去晚了不合适。你说你这人，哎呀，不爱干。抓紧时间通知他。炕上躺着挺好。来来来，快进来来，坐坐。前两天给我宣传宣传。你的尾巴呢？来来，坐坐。赶紧的，找准自己位置。啊，好啊。哪儿呢你？渴了，渴了。刚喝完呢。怎么的？你这是要起义咋的？有点变化。咋的？有变化。好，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大家静一静。嗯。现在我宣布，2008北京奥运会辽北地区农民火炬手。
选定仪式现在开始。好。你这一惊一乍的，你挺吓人的。你说你跟你没关系。好，朋友们，那么我们通过网上的调查呀，现在我们的很多网友对大叔当这个奥运火炬手的呼声特别特别高，而且现在大叔在网上的支持率已经超过了白云大妈。民意没办法。所以呢，最后这个我们组委会决定啊，想通过网上让网友来出题，让二老在现场作答，最后根据网上的这个支持率决定谁是今天的农民火炬手。好，现在这个题目已经出来了，这是一道问答题，也是必答题，请听好。奥运火炬手在传递圣火的时候啊，最少要跑200米。鉴于你们二老已经80的高龄了，那么请问你们各自能跑多少米？要实事求是。2里地。2里地不费劲。那是1000米啊。大妈呢？实事求是。说实话，我觉得这不应该算作一个问题，因为这是可以锻炼出来的玩意儿，谁也不是一下生就跑步出来的。谢谢。你也没说跑多少米。啊，请听第二题。第二道题呢，网友出的呢也是一个必答题，请问大叔大妈，你们各自喜欢什么运动？游泳。大妈喜欢游泳。是啊，就游3天。我回来问他说你咋不游了呢？啊，他说游泳池里那水不好喝。哎呀，大叔你喜欢什么运动啊？我喜欢潜泳。哟，潜泳。大叔，您在水下能潜多长时间？这么说吧，啊，那得看救生员啥钱捞他。你要过1秒钟捞他，他就潜一秒，啊，过1年捞他，那指定就泡夫呢了，搁那飘着呢。哎呀，好了，哎呀，大叔大妈回答真风趣啊。我们看看网友又提什么问题了。好，接下来是一组抢答题，二位老人请听好。什么运动让人看着揪心？足球。什么运动更揪心？中国足球。好，请二老继续听题，还是一道抢答题。问，奥运会是国际行为，我们每个这个火炬传递手呢都要多多少少掌握一点外语，请问茶叶的茶英语怎么说？ tea。 绿茶。绿 tea。 红茶呢？红 tea。 花茶呢？花 tea。 我踢了你全 tea。 好，请继续听题，还是抢答题。有网友问，现代奥林匹克之父叫什么？你说你不知道，你站起来干啥玩意？我怕被人抢走了。顾拜登。大妈回答正确，掌声。回答得非常好。什么的？滚蛋。好，请继续听题。历史上谁跑得最快？曹操。说曹操，曹操就到，跑得比谁都快。哪呢？曹操哪是运动员呢？对呀，啊，人家没说运动员呢，人家说历史上谁跑最快，那历史人物的。那孙悟空比曹操还快呢。这个题问的就有问题啊！你换个题吧，不算题，别算了，作废了。嗯，啊，那好，继续听题啊。又有网友问了，什么运动是以锣声开始和结束，而且还带有一定的危险性？耍猴。耍猴那也不是体育呀，那属于文艺呀。文体不分家吗？耍猴有危险性，整不好猴挠他。哎呀，好了，主持人，能不能不让我跟这耍猴的一块 PK？ 我受不了的，素质太低了。我大妈，你听我跟你说啊，咱们这是比赛啊，比赛，
腾云的世界，全力发言。好，腾云梦想，请二位继续听题。一位姓齐的网友说呀，他刚刚喜得贵子，想让大妈和大叔在现场给他的孩子起个非常好听的名字，齐德龙，文雅但不够响亮，齐东强，响亮但不够文雅，齐德龙东强，洋气。我再给你整个鼓，你敲去。真洋气。哎呀，这个大叔大妈呀，他们的回答太风趣太幽默了哈。好，请继续听题。这是一道基础知识题，请听好，一点一横一撇念什么字？广，广里边加个木头的木，闯，再加一个木，双人床。再加仨木呢？三人床。十个木呢？十个木那就念炕。你再加二十个木，那就大车店，随便加。受不了你，一点文化没有的人。加呗，太想跑火了。好。哎呀，这道题出的更好啊！大叔大妈听好。遭罪。这道题呀、啊，是这个网友给咱们仨出了一个问题。嗯。让主持人在现场呢做一套动作，然后让你们二老猜这是什么运动。注意啊。什么运动？打麻将。不是，你咋连这玩意儿都不懂呢？很明显这是太极。对，太极他都做的明显就打麻将。怎么打麻将呢？这不洗牌、马牌、抓牌、看牌、抓牌、看牌，胡了。开直播了。受不了。好了，受不了你。哎呀，咱们现在还是看看网上的支持率啊。我看看，好朋友们，现在网上的支持率，大妈已经超过大叔了。瞧瞧我这人气。你那就是气人。那我也没少答哎。是没少答。好，亲爱的朋友们。那么我们这个问答这个部分呢就算结束了，那么接下来这个环节呢给他们两位选手最后一次陈述，讲一讲自己跟奥运圣火的情缘，为自己最后拉一下选票。接下来坐下。我听你啥事儿呢？啊，咱们Thank you。 哎，感谢铁岭 TV、 辽宁 TV，将来还有可能感谢 CCTV。 今天在这个特殊的场合，我要透露一个深藏多年的秘密，我是一个早产儿。哎呀，从小以火结缘，三四岁开始玩火，曾经给家里引起一场巨大火灾，六七岁不慎跌入火盆，至今臀部仍有印记。十几岁我踏上火车来到火家屯，经一个火夫介绍认识了这个让我上了一辈子火的黑土。从此我过上了水深火热的生活，我多少时间都在寻思，为啥我火急火燎地来到人间？为啥我与火结下不解之缘？今天我终于明白了，我就是为奥运火炬手而生的。谢谢大妈，谢谢谢谢。还没说完呢 ，sorry。昨天晚上我的妈妈叮嘱我。你妈死三十年了，干啥玩意儿？托梦了，怎么的？不许呀！托梦。我妈说：“小云呐、奥运火炬手非你莫属，因为你是在火堆旁边出生的。”哎呀吧，你妈应该说你坐火箭生的。这八十。我妈还说了。谁要是敢跟你争这个火炬手的位置，我和你爹就把他带走。
谢谢我妈。Thank you. Thank you, thank you. 好，接下来咱们用掌声欢迎大叔做最后陈述。来，大叔。现在陈啥述？这都玩命了，我可不整了。这也太狠了，你太吓人了。咋的？把他妈都搬出来了，你这。你去。我没那么大胆量。啊，我弃权了。怎么着？这样吧，让我老伴儿当、啊、我做志愿者，到那收拾收拾卫生，干的活就行。他比较适合收拾卫生。大叔弃权了，我再不弃权就没命了。好好好，大叔弃权了。我们还是看一看网上的支持率，看看。好，现在我们的票数已经统计出来了。嗯。好，朋友们，现在我宣布，2008北京奥运会辽北地区农民火炬手是。黑土，哎，老伴儿，老伴儿，你回家呀？我出家，我受不了啊！我不带这么玩儿的，这都半年了，都宣传我呀！我怎么跟老李头说礼我都收了？你别这么丢脸了！老伴儿，老伴儿，老伴儿，你冷静，你冷静，咱两口子谁？谁跑这个火炬手不都是光荣吗？不行啊，我受不了！你火了，我怎么整啊？我火啥呀？我火不了，你听话呗。你火了，你不得像我欺负你似的欺负我呀？我不能，不能，听话啊，冷静啊，现在播出呢啊。那你还在意我？我在意你。含糊我？含糊你？伺候我？伺候你？还怕我？我不光怕你，关键现在我怕你妈呀！啊。你用一下子，喝水，闭嘴，揉腿，亲一口老鬼，我你听听看，你咋这样是不是？啊，给我哭了啊！来来来来，有黑黑带着你呢啊！哎，哥哥哥，哎呀，啊，我这一辈子我就怕你呀、啊！我要不让你欺负了，我都活不起了，我都。来来来，走走走，冷静啊，别丢人啊，高兴啊。你别别高兴，我的事儿，我的事儿就是你的事儿，你的事儿也是我的事儿啊、哦，宝贝儿啊。咱、哦、俩一块儿。嗯，好，没事，没事了。嗯，冷静下来了。哦、没事了，好。哎呀，老伴儿真好。好朋友们，接下来我提议，让我们今天所有到场的好朋友，伸出您的双可爱的双手，欢迎大叔做获选感言。那你感言呢？你感言不？你替我去。你咋？来来，大叔，好，哎呀，好好好，感谢 TV， 感谢所有 TV， 感谢广播，好，好。今天这里蓬荜生辉，人山人海，海枯石烂，我做梦都没想到我能成为这个火炬手。我其实我不是火命，我是水货，我是水命啊，水啊啊！我呢，我在这里，我感谢我的老伴儿啊。你在哪儿呢？那那那没有我老伴儿，就没有我的今天。对，因为我是陪他练的，把他练下去了，把我练上来了。但我老伴儿。俗话说，一个成功的男人后背背一个多事的女人。说啥呢？你这背后必须有一个管事的女的，来管我。我在这里，我今天感谢政府能给我重新做人的机会啊啊！哎呀，这话不对啊！这
这话真是给我啊，给我当火炬手的机会。哎，对，我一定要坦白，坦率做人。对，坦诚做事儿。哎，我好，谢谢大哥，谢谢。Sorry， 我还没完。啊，好，接着说。奥运会，好，在这个时刻，我代表我的老伴儿，向南方受灾的父老兄弟姐妹们，给你们拜年。你们要开心过年，一切都会过去的。由政府给我们做后台，看啥呀？好，等过年以后，我带着我老伴儿去看你们去，给你们捐钱。捐？我能定不？捐多少钱？捐有多少捐多少。你别都捐了，都没钱。没事，老伴儿。2008好啊，北京好。好。我也好。好。主持人，哎，完了。好。有才吗？来，大叔。大叔啊，大叔，这是我们这次活动的纪念品，你老拿好。伟大的2008，百年的奥运，我们俩80了。赶上了，好呀！让我们把掌声再次送给大叔大妈。喝到家乡的水了，还有家乡的梨呢。停，你是谁呀？2006武工队啊。武工队不拿群众一针一线，你怎么随便吃老乡的梨呀？再过3天是我们全国人民大喜的日子，8月8号奥运会。你们家的钥匙不是丢了吗？这把锁就不安全了，我给你们换了个锁芯钥匙啊。